昨天晚上太匆忙了，没来得及给大家介绍我们这个瓦哈卡住的旅馆。这个旅馆充满了这个艺术气息，墙上挂了很多画。然后这有好几个房间，住了几户人。然后这边是厨房，有冰箱，有工作台，还有水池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房间了。墙上也有很多画。窗帘打开，外面有个小阳台，有桌椅板凳，可以坐在外面晒太阳。这是透明的这个楼梯，上面躺了个人。这一片有一些市场，我们今天准备去这菜场转一转，买点东西。我们已经出来了，这边感觉比墨西哥城温度高很多。晒，真的超级晒，我感觉这太阳能把人晒掉皮儿。这个瓦哈卡去年被著名的一个旅行杂志被评为2022年全世界最佳旅行目的地，排名第1。我们来溜达溜达，看看这儿有啥魅力。我发现这个瓦哈卡比其他的城市更有这个生活气息哈，特别热闹。我今天走路走了特别慢，昨天摔那一跤把我都摔怕了。今天的腿还不敢弯曲。这街上到处都是巧克力店。这是巧克力了吧？哇，这是做巧克力的魔力酱吗？好香啊！好香。这还有做好的巧克力，这一盆一盆的是魔力酱吧，60块钱。好像是肉桂可可豆和肉桂，可可豆和肉桂是白砂糖，弄了很多糖。然后用这个砂糖把这个机器擦干净。他把刚刚搅拌好了，又倒到这个机器里面，估计还得再经过一遍那个机器搅拌。我们到了这儿的一个市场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这小店都好可爱呀！这是吃啥的？这个是菜单，我们看看吃点什么。我们刚才看人家点的是这个，我们也想点一个这个。我们点的这个已经上来了，牛肉、猪肉、香肠、牛油果，然后配大饼，还有一些芝士。这个应该是瓦哈卡芝士，然后还有生菜什么的。这牛肉跟猪排有点老啊，我觉得切不开。你整个拿着吃吧。我感觉这像不像墨西哥披萨？好难呐！已经被我们两个破坏成这个样子了。它上面那一个咖啡色的酱，咸咸的，有一股香料的味道。吃这个吃的我这个腮帮子都膨胀了，这太费劲了，我都吃累了。这里面这个脆饼，还有这猪排、牛排啥的，还有芝士，都需要使劲咀嚼。吃了好长时间了，还没吃完，好累啊！这是面包房，好大的面包啊！现在烤肉。全是肉，天！其实我也不知道这是啥。然后加一点这个gracias。哇塞，你尝
尝一口吧。这一杯是25块钱，也就是10块人民币。可可奶油的味道。对呀、但这个可可味又不是咱们想象的那种巧克力那个，就是比较粗犷的味道，还有一点点咸味儿。这都不知道是啥。各种颜色。你看这个青椒，特别搞笑。这是蚂蚱磨成的粉，这个是这种小虫子磨成的粉，各种虫就是虫子磨成粉。让老板给切起来。这饼是烫的，热的。买了10张饼。正愁刚才在菜场找不着鸡蛋买，这就看见墙上画了一个鸡拿着蛋，我觉得应该是鸡蛋店，去看看。这就是一个鸡蛋店，鸡蛋是85，30个，我们要10个，老板说给我们30。Adios。你怎么不用大刀切？它的菜板中间有个窝，对，是不是切菜都给切掉了？都吃了。但咱家天天做饭，菜板里从来没有少一块。这火好小啊。没有更大的了哈。这是最大的火。没发现吗？他们这边火普遍都不给力，感觉有大厨风范。煮菜了，不是炒菜了。这个已经是最大的火了。这家火。旁边那个火更小，上回我煮水煮了个半小时。这个旅馆还有准备了有鲜花，这个老板还存了这么多易拉罐的拉环。这今天买的玉米饼，1块钱一个，已经做好了。今天的中式塔可，这给我弄成烙馍卷菜。可不就是烙馍卷菜吗？对，折一下，就是它这个饼特别脆。对，它这个饼因为是玉米做了，它不筋道，可容易碎。